聽完一首咁溫柔、咁好聽嘅歌曲之後呢，又輪到一首非常咁剛強嘅一首歌曲，係雙平喉嘅《合冰破曹》，兩位平喉為大家獻上嘅係粵劇紅伶謝雪心小姐，同埋粵劇新秀郭俊亨先生。而家我哋請兩位出嚟為大家送上呢一首《合冰破曹》，有請兩位。動氣上一個，曹策進軍江東，兵勇將復強。我為國幫英雄師抵抗，結盟留元巴，合兵策劃亂防。施展空中韜妙略，破敵有妙計創天，偏要作龍霧謀破曹。神玉山，天哪，天哪！任他百萬紅舌，恭謹是同流毅。憑那天那箭長江，定把曹兵水撞，朱一個孔明時間心腹之患，看他奇謀借箭，真果是世也勇無上，只一經傳言，說他能了眼病好，裝成二也樹前身，好待他前來探訪十
新抱養呢家抱養，我預料佢用計都實在全無定狀，攻心計淚欲謀害我，能幸平安。諸葛亮謀早已預防，呼月同面經也無妨，韜光向敵，迎我借來萬箭寶，新安為令要將身喪，公瑾到才殺我，又幸我應付。有良方，明知佢意殺傷氣，我誠心過認。探望，已到營前，待山人進取。參見都督。哦，先生到來，先生請坐。家娃座。公瑾不知大駕光臨，請恕我抱病之身，未能恭迎，其為體諒。經聞都督身軀不適，所以我特來問候，望都督你早復安康啊！先生要閃了，不解的。山人聞道說都督抱養，我應求安。小樣何夢聲依長，窺探敵營敢冒我神迷惘。此身許國病，都也是平常。都督重心與國事未安，上蒼庇佑人無恙。天降災禍，天意不可量，捐軀報國，要遇怪吉祥。小兵有何須憂傷？卻恨那曹兵囂張。我略解其王隨兵將啊！先生快開放，可保你安康。先生愛帶我永記不忘。有次中捐過嚟，有溫翻時候，領命。啊！果然不出山人所料啊！
周郎佢揸兵內有文章，此計瞞得過別人難瞞量，已如我詐，又何妨都督你燒汗辛勞做魔像，我望問切保平安，為是你六脈調和無病狀，想必是積勞成病，在心房心病折磨，神頹喪，未力得揚脂甘露，竟無妨，無可奈心藥難求，不勝惆悵。林中課早晚誓公羊啊，周公瑾揸兵來瞞諸葛亮，可得笑他棋差一着，未能長破曹兵，還依仗成功日，他便命辭讓啊，先生如何呢？望你踏遍開國天涯，誓將心約來尋咩方？都督啊，都督欲求心若至，只怕天涯海角兩茫茫。先生豈不是無得意？先生又得意，不過都督你嘛。我看出都督嘅兵語，不若同把心約，輸於掌上。都督你道如何？如此說先生前，都督前。先生啊，我哋書寫已成，可否交換一同觀看呢？好過一同觀看，如此說，都督前。火，周都督，欲破曹兵須用火，同是英雄之見，你我韜略把握錯。哎呀，我恨孔面，他有超人智慧，真是我寢食難安。自己隨妖道，少女暗藏刀，真令我仰慕先生才識逆光。過獎了，一志雖能療軍兵，欲求痊愈，且待我開方。當中16字，包保你藥到回春。倘若不靈，眼
窮年，什麼人有？我願擔承罪狀。此話當真？當真，果然稍大。若方在此，請都督而擒。班人一近，欲破曹兵，須用火攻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哎呀，好！先鋒對正氣如狂，又勝楊姐金路江，連環船上是墳場。哎呀，我念到龍東何處會有東風？不禁頹然若喪都督，你又何須氣餒啊？曹操難面似宰羊，堂堂佢盡言，他竟上當。連那還算真，似平陽，退縮識天問，知無東風降。山人自有東風，可借。先生，你能借東風啊？失禮，山人曾集此道啊！令我無限驚訝王，佢熟習頓呢甲奇門，才智居之上啊！先生呼畫風換月，恭謹敬讓，非也常不簡單。請都督高搭壇台，作法助你牽旗，站將。將東風遮萬分離上，東風遮識一把色刀槍，能助我火攻這幫忙，憑你虎威敵擔何？他日破曹你共居首，唉，一念到生靈塗炭，我便最難當。望都督你助我成功，珍重異性嚟保障。山人教退了，先生前，哎呀，周郎少淚藏刀，何淺良，情
且看我安離虎穴，返經商我巴你個曲面，你呢個野包乜？我知道兔死狗烹，又怪我周郎無量。等待你把東風借取，然後便撩盡弓床。閒台下布滿伏兵，待謀將你剁為肉醬。我誓隨之心腹大患，大丈夫應有狠毒心腸。哈哈，哈哈，哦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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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蕭孔明啊，生死在吾手內，且看你雲翻經商啊！